对于张女士变更承租人的诉求，律师给出了明确界定，只有在符合条件和产权单位允许的情况下才可以进行变更。那么对于他另外的两个诉求，他搬回房子并且户口迁入，法律上又能否支持呢？那么女士刚才提到了几点诉求，要求搬回这套房子。那我们讲刚才也核实了，女士的户口并不在这套房屋当中，那这种情况下女士要求搬回没有依据。第二一点，女士要求迁入户口，迁入户口必须由原来的户主同意才能迁入，户主同意你就可以迁进去，户主不同意这个事情没有办法强行迁入。现在户主是谁？现在户主应该是我家孩子。啊，是您家孩子是吗？不是，现在那个是我爸，我爸不去世了吗？现在户口本上就是我们家孩子一个人了。哦，那就是这个孩子现在没有新的户主了。没有新的户主。对。对，但是我们讲原来的户主去世，他肯定要做一个销户，销户以后这个户口上就剩一个人了。那剩一个人，这是一个孩子，应该是一个未成年吧？看您的岁数。那未成年的孩子，他将来很有可能是由他变为新的户主。那这个孩子只要他不同意，或者他的法定监护人不同意新的人迁入的话，那张女士是没有办法迁入的啊。最后一点，他要求这个儿子搬出，只要产权单位不提议，张女士没有权利让孩子搬出去。真正有权利让孩子搬出去腾空房屋的只有我们的产权人。刘女士，我一定要给你呢强调一下，律师的解读呢在我们这个现场是最权威的，对对吧？对，如果您还有不明白的地方，我可以再给您做一个提示。好的。户口问题能否迁入，它是根据公安行政管理机关有关户口管理规定来解决的。不是我们在这儿现场能解决的。房屋的使用问题究竟能够变更给谁，它的决定权归房屋的产权单位。好的，这两点听明白了吧？听明白了。但是你作为您丈夫的合法的遗孀妻子，如果您的丈夫在去世的那一天在他的名下留有合法的其他的财产，您是有权利主张继承权的。所以您目前现在所能行使的权利，在他7月13号去世的那一天他的名下还留有什么其他的可供支配的财产，而必须得是个人所有的财产，这里边不包括房屋。明白。无论怎么说，您跟您的丈夫毕竟有了6-7年的一段的交往过程，在这个交往过程当中，我们跟丈夫的子女发生一些分歧很正常，对，不足为奇。对啊，作为子女，他们对于我们的父亲要找一个后老伴儿，和我们作为后老伴儿要如何去面对我的再婚丈夫的子女，这个问题上边在很多家庭都是出现的。我明白。我要说的一句话是什么呢？争取权益是我们的一个基本的公民一个诉求，但是我们的权益一定是在一个法律规范下所来行使的，而不是按照我们个人所理解的，我认为我有什么权利就一定会有什么权利。老年人再婚以后去世了，这时候后面遗留的问题，那么作为亲生的孩子还有这个后边结婚的老伴儿之间有矛盾，就像刘老师说的特别正常，我们这个节目里也处理了。其实正是因为老爷子的存在，你们成了一门亲戚，老爷子不在了，如果还用这么强硬的态度，恐怕对于今后您这些事儿的处理啊没有好处。为了自己的身体，是不是也要把情绪稍微放一放？您刚才这个脾气啊，这么倔强，这么情绪化，正是导致您身体不好的一个重要原因。非常希望以后为了自己的健康，情绪平稳一点，然后慢慢的再开始自己新的生活。也谢谢您，同时我也谢谢各位的专家和老师，法律方面的和心理方面的，我们都会继续的给您后续的支持和帮助。好的，好的。